天期待新惊喜，快乐总比烦恼多，记得初心做自己，提升我才别得意，仰望星空踏实地，不动时间只等你，寻找出发的意义，不用担心坏天气，不要害怕路难行，我们彼此相信，彼此相依，面对暴风雨不逃离。 1,2,3 挥挥手再见，长长的痛从不曾忘记，重拾跌倒的梦，用真心去聆听，是你让我懂，雨后会有闪耀彩虹。挥挥手再见，长长的痛从不曾忘记，重拾跌倒的梦，用真心去聆听，心中。终极之战，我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发明者，欢呼吧！俺们真的要无家可归了，我们的家没了。有什么东西掉下来了，动动腰，快醒醒，快醒醒。光头强，快救救我主人，他往小镇的方向去了。不好，小镇的人们有危险。现在超级无敌怪兽掌握了控制权，只要是会动的物体，超级无敌怪兽都会攻击。我们必须阻止它。可是我们没有可乐，也没有武器。那俺们赶紧去买可乐。去小镇买吗？如果只要这些，主人的基地里面都有。这些都是我主人的研究成果，每一件都威力十足。哇！哎呀！还有一件还没问世的装备，这套适合我。好了，快点拿好武器，要不然无敌怪兽都要到小镇了。我早就想去拿了。森林护卫队，出发！宝宝，嘿，我赢了！证明伟大，消灭！快看，他就在前面！不准破坏森林！按计划行事，把他引到远离小镇的地方。来人，来追呀！尝尝可乐波波蛋。看来都不需要本王出场了。他的伤口居然愈合了。超级无敌怪兽好像更无敌了！救命呀！哎呀！怪兽，我们在这儿，来呀！
要是这样，哇！本王来救你们啦！看本王的快乐肥宅蛋！吉吉！啊！你更狂躁了！啊！不好，他又置换了其他物品，搬过来。俺就剩下最后几发弹药了，光头强你呢？我只用一枚改装可乐定时弹了。证明伟大消灭，难道真的阻止不了他了？熊大，现在只能找机会，让我进入超级无敌怪兽体内，把晶圆引爆，这样或许能阻止超级无敌怪兽。要是爆炸了，那你呢？放心，我会没事的。哎呀，哥呀，兄弟！哎呀，你一定要保证没事。放心吧。强哥还要存钱孝敬父母娶媳妇儿呢。嗯，俺给你开道。我也来帮你。光头强，光头强，强哥不会让你毁了我的生活。进去吧。证明伟大消灭。搞定。那光头强，快下来！光头强，光头强。光头强，你快出来！消灭！光头强，快出来！什么声音呀？这是在放鞭炮吗？不知道。主人，主人，光头强不会真的。光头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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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光头强！光头强，明明是熊蛋打碎的能量石，咋成你打碎的呀？那个，哎呀，谁打碎不都一样吗？强哥我也是出了一份力的，放心吧。强哥还要存钱孝敬父母娶媳妇儿呢。光头强，光头强，光头强，你回来好不好？要跟你去招揽游客，给你蜂蜜，给你介绍对象。真的吗？光头强，光头强，幸好用了天才威的冷冻枪，这才有惊无险。要不是为了救天才威，
我早就出来了。你，光头强，你没事真好，我都快喘不过气了。现在我们一起重建家园吧。主任，你坚持住。天才飞跑了，不用管他了。安想他应该要休息很长一段时间了。虽然森林遭到了破坏，但咱们还可以重建。这次多亏了光头强。我刚刚想到一个招揽游客的好办法。光头强，你太棒了！天才飞，你又放我鸽子！还无敌怪兽，我就知道你做不出来。